这是一场什么样的大戏啊？极客这是要搞事情啊！这1年多来，我看到好多极客公路坦克的实景案例，没想到极客会在12月1日现场直播，竟然要来个混凝土车压极客009，让兽们一起都来看一看。本次的混凝土搅拌车不仅重量高达30吨，而且因其本身的特点，在倒下去的瞬间会有一个瞬间的冲击力，这更加符合了真实交通事故的随机性，同时也对极客009的车身结构提出了更加严苛的挑战。我们看到当车压上它之后，车门也是可以打开的。假人的头部距离车顶还是有一定距离的，极客车辆也没有发生严重的弯曲、凹陷和破裂的情况，说明车身结构是有一定的强度和稳定性的。大车吊起以后，极客009依旧可以正常行驶。极客009这款车型真的是名不虚传，公路坦克一定是要保护所坐在车上的每一位成员的安全。